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今天交接，但今天国民党立委持续背阁以及占领议场，那院长有什么想法？国民党对一直要并吞台湾的中国，都可以说要求同遵义格致争议，对自己的政府、民主的政党，却一再武斗闹场，妨碍政府运作，阻止在野小党的质询，这样子只会增长敌人威风，减少民众的支持。希望国民党要深思。新的会期各党对矿业法的修法抱有期待，想请问草案在行政单位目前的进度为何？时代已经走到这里，人民对环境的保护要求更高，我们一定要让人民感觉政府有向前进。我们也知道我们只有一个地球，要好好爱护。